同学们大家好，这节课我来继续给大家讲解 TypeScript 里面数组和元组的概念，同时给大家讲解在 TypeScript 里面我们如何对数组和元组进行类型注解。那打开我们创建好的一个叫做 demo.ts 的文件，在这里面呢，我们去给大家讲解一下 TypeScript 里面最基础的数组。 TypeScript 里面的数组呢，实际上和 JavaScript 里面的数组是完全一样的。我可以定一个数字类型的数组，大家来看啊， const 叫做 number arr 吧，等于1 2 3，这个时候大家保存，然后点到 number array 上面，你可以看到它的类型是一个数组，而且这个数组里面的值只能是 number， 这块它是通过类型推断出 number array 的类型的。那这块其实如果你显示的具体它的类型注解，你可以在这写一个 number， 后面跟一个中括号，表示就是 number array 它是一个数组，它每一个值必须是一个 number 类型。那假设说我觉得 number array 它未来可能还是里面会存储一些像 string 这样的类型，那这块呢我们单纯就把它叫做 array 这样的一个变量了。所以 array 变量里面既可能有这种数字类型的数组项，有可能有这种字符串形式的数组项。这个时候我们该怎么去写它的类型注解呢？大家只需要在 number 这块把它加一个括号，再加一个这样的运算符，里面再写上 string 就可以了。那这个类型注解的意思就是 arr 这个变量它是一个数组，每个数组项的内容既可以是 number 又可以是一个 string。 好，同理呢我们再去定义其他的数组都是类似的写法，比如说我定一个叫做 string array， 那它呢单纯存 string 类型的话，我这里注解这么去写就可以了，所以里面的每一个值必须是 a b c 这样的内容。其他的基础类型的数组也是一样的存储形式啊，比如说 undefined array， 它的类型呢就是 undefined，后面跟一个中括号，里面呢你只能去传 undefined， 你存储其他的东西呢就会报错，这块我拼写错误了啊。比如你存一个一上就会飘红，因为什么？因为你这个数组里的内容只能是 undefined。 OK， 那数组它的类型注解基本就给大家简单的做了一个讲解。在这儿啊，你只要在后面跟这种中括号的形式前面呢写上你数组里面存的具体数组项的类型就可以了。除了存储这种基础类型之外呢，其实数组肯定还可以存储对象类型的内容。那存储对象类型的内容我们该怎么去写这个注解呢？其实也是一样的，比如说我可以这么去写 const arr 啊，或者叫 object arr， 我希望呢它里面存储的内容是一个数组，所以先写一个中括号。数组呢前面我们可以加一个对象，这个对象里面呢我们写一个 name， 必须是一个 string 类型。所以它的意思就是我这个数组啊里面存储的每一项内容必须包含 name 这个属性，而这个属性的值又必须是 string 类型，所以我们让它等于一个，首先它得是一个数组，数组中的每一项必须得包含一个 name，值必须是一个字符串，我写一个 del 它就不会报错了。继续啊，假设我里面再想让它有一个 age， 现在呢我们去写一个 age， 大家发现我写一个28，这块会飘红，为什么呀？它会说你现在的类型要求你必须只有一个 name 是 string 类型，而现在呢你多了一个 age 它就会飘红，所以呢你可以在上面再给一个 age 冒号 number 就可以了。但这么写起来呢看起来又比较难懂，所以我们可以给大家介绍一个概念叫做类型别名 type alias 啊。好，通过类型别名呢我们可以定一个类型的名字，我们在这写一个 type 叫做 user， 它呢等于这样的一个类型声明。那么借助这个类型别名啊，我们就可以在下面把这块直接变成这种写法了，大家就看起来更容易懂了。什么意思呢？
我 Object Array 里面存储的每一项都必须得是 User 这种类型。那你看我存储的每一项是不是 User 的类型呢？肯定是的。我有 Name， 我有 Age， 我这里呢比如说我再来一个其他的东西叫 Gender Male， 它就会报错了。为什么？因为 User 里面不包含 Gender， 而你传了 Gender 就会有问题。OK， 那么讲到这儿呢，像这种对象数组类型，大家也应该知道在 TypeScript 里面应该如何的对它进行类型注解了。我再带大家来写一个，比如说啊，我定一个 class user， 或者叫做 class teacher 吧，它呢等于一个，直接这么去写啊，它里面会有一个 name string， age 也是 number。同样呢，我们可以这里直接写这个 teacher， 保存。大家发现，你这是一个 class， 要求数组里的每一项都是一个 teacher 类型的内容，但现在我传一个对象也是可以的。这是为什么呢？因为 TypeScript 它不会强制的要求每个项里啊必须得是一个 new 出来的 teacher 这样的东西，就 new teacher。你这么去写是 OK 的。因为你看啊，数组里的每一项它现在呢一定是一个 teacher， teacher 里面就一定会有 name， 一定会有 age， 所以这样呢是没有任何问题的。但是假设你传一个对象进去，它虽然不是 teacher 生成了一个实例，但是它里面也包含一个 name 属性，也包含一个 age 属性，这样的话它的数据结构和 teacher 保持一致，所以这样它也是能够满足 teacher 这个类的一个要求的。 TypeScript 也会认为这么去写也是 OK 的，这块大家要注意一下。当然如果你这里除了有 name age， 或者说你缺一个 age 啊，它就会报错了。说什么呀？说你这个类型里面 name 应该是个 string 没问题，但是 age 呢有缺失，所以它就会报错了。但是假设我 name 有，我 age 也有，我再加一个 gender， 这个时候行不行呢？它也不行。我们再点上看一下为什么。他说啊，teacher 里面只能有 name 和 age， 现在你多了一个 gender， 它就会提示你不要这么去写。好，数组的基础内容呢，其实给大家介绍这么多就差不多了。那接下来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个在 TS 里面和数组非常类似的一个概念，这个概念呢叫做元组，英文我们把它叫做 tuple。 在这块先把上面去写一个数组，然后在下面我们来写元组。元组的英文名字叫做 tuple。 那 tuple 是什么呢？我来给大家举个例子啊，大家就能明白 tuple 是什么了。首先我定义的一个变量叫做 teacher info， 它呢等于一个数组，数组的第一项存储了一个叫做teacher name 这样的值是 del， 第二项呢存了一个性别是 male， 第三项存了一个年龄，比如说 18。 这个时候啊，我们说这个数组里存了老师相关的信息，大家把鼠标放到 teacher info 上，那你可以看 teacher info 推断出的类型，它是一个数组类型，它存储的值呢可以是 string 或者 number 的值。那也就是说在这儿它的类型注解是这样的， number 或者 string 这样的一个数组。但实际上我是知道的，我是知道什么呢？我是知道 teacher info 这样的类型它呢就是一个数组，它的数组呢一共只会有三个值，不会有多出三个值，比如说再有其他的值了。而且呢这三个值的第一个一定是 string， 第二个值也一定是 string， 第三个值一定是数字。但如果刚才的这种写法，比如说我回到刚才的这种写法上，我在这里把这改成了一个错误的东西，比如说改成一个叫做3，也不会有任何的错误，因为你确实3也是数字，也能满足这个数组的要求。所以现在靠数组来约束我后面的这个内容就约束不住了，这个时候元组的作用就出现了。好，我希望你的这个东西啊，它是一个数组存储没问题，那数组的第一项一定是字符串，第二项一定是没有这样的字符串，第三项一定是数字，那元组的形式就可以帮助我们把这三项约束住。元组怎么写呢？元组这么写啊，
写一个中括号，那中括号里面我们跟一个叫做 string， 第二个呢叫做 string， 第三个呢是一个 number 啊。那它的意思就是 teacher info 它的类型是一个元组，这个时候它叫做一个元组啊。元组的第一项是 string 类型，所以后面第一项必须是 string 类型，元组的第二项也必须是 string 类型，元组的第三项是 number 类型。那这样的一种类型定义我们就把它叫做一个元组。假设元组类型的数据我把后面再多加一个，比如说26，你会发现 teacher info 就会报错了，他会说我这个 teacher info 是一个元组类型，它呢第一项是 del， 第二项是 male 没问题，第三项是18，和这个 number 也能匹配上，但第四项和我的类型匹配不上，它就会报错了。 OK， 那这就是 TypeScript 里面元组的概念。你可以这么理解，一个数组它的长度是固定的，数组中的每一项的类型也是固定的的时候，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把它变成一个元组进行管理，使用元组管理它可以更准确的去约束数组中的每一项的内容。那元组一般应用的场景是什么样的呢？我可以大家举个例子啊。一般来说，比如说啊，我去读一个 Excel 或者 CSV 的文件的时候，它的文件的格式，大家如果写过相应的代码就知道， CSV 文件对应的文件格式呢，一般就是比如说 del 等号，我来复制一下吧， mail 18，然后第二行呢就会是一个比如说 sun， 随便起个名字啊，英文的一个名字，然后 female 26， 可能呢又有一个人，又有一个 teacher 啊，叫做 Jennifer 或者是 Jenny female 38。 CSV 的数据结构的格式就是这个样子，所以一般来说它转化成我们的代码，变成代码里的数据结构之后呢，或者说 JS 代码里的数据结构，一般就会是这样的类型。比如它外层可能是一个大的数组类型，然后数组类型里面的每一项都会是一个这种 del 逗号 male 18 OK， 下面这个复制过来，下面这行一样的。所以当我们对这个 CSV 文件进行转化的时候，往往一个 CSV 文件的格式就会被我们转化成这种格式。那假设你的代码恰好又是用 TS 写的，那转化成这种格式我们怎么去定义它的类型呢？可以定一个 const teacher list。 好，它的类型大家呢现在自己想一想，我们后面加一个等号，这块写它的类型该怎么去写呢？首先它是不是一个数组类型啊？好，那这个数组的每一项是什么类型呢？你前面如果你不确定的话，先用一个括号写上，这里面它是不是一个元组类型，这个元组类型可以怎么写？可以写成 string number， 没问题，这个时候就 OK 了。当然写完之后你可以把这个小括号去掉，这么去写直接就 OK 了，所以小括号是不必要的。那元组呢，实际上在处理 CSV 这样的文件的时候，它对应产生的数据的时候可能会有比较大的用处。那讲到这儿呢，关于元组其实它的一些基础内容也给大家介绍完了，我们回头呢再来复习一下。数组其实它的类型注解很好写，首先是一个中括号，前面跟着数组的类型就行了，这种类型可以是基础类型，也可以是像这种对象类型。同时我也给大家讲了，像这种类其实和你手写的这种对象它之间呢可以去穿插着共同去使用，这个知识点大家要记住。元组是什么呢？简单来讲，元组就是数量个数有限的这个数组，同时每一项它的类型又是固定的这种形式，这样的一个特殊的数组我们就可以把它理解成一个元组。那什么情况下我们会用元组呢？像这种 CSV Excel 导出的文件，它的这种产生的数据结构在转化成 JS 的时候用元组去管理是一个比较好的方式，大家理解到这里就可以了。好，
这节课的内容就这么多，大家加油。